老师，你是不是下周一就走啊？不好了！我刚才听到孙老师下周一要走了。什么？孙老师对我们这么好，我们应该要做点什么挽留孙老师。上课，你们可都认真点，别再搞小动作啦。用你说。第二题选。老师，您没事吧？没事，老毛病了。你们先上自习。孙老师好像很难受的样子啊。孙老师一天挺住，你要是走了，我们怎么办呢？真替孙老师晦气。孙老师，这是作业。哎呦，今天就这么题啊？事情就是这样，我不相信这是真的。孙老师他那么年轻，那我们现在怎么办呀？尽量别让孙老师生气吧，他一生气就咳得厉害。不行，我们要给孙老师